今天本来想跟说打个段，但是没打成，来个单挑吧，挑战一下。啊？向黄哥学习。对的对的第三个就我觉得玩点好玩的吧，背头也是靠运气的，像那个对对对对对，好头上的那就是一件吧，我也喜欢回家就好，我也喜欢在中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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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豪哥就是又帅又能打，然后又谦虚，情商又高，真的放的水真的太多了。